诗篇108篇，大笔的诗歌。上帝啊，我的心坚定，我的心神要唱歌称赞。琴啊，瑟啊，着醒起来，我要甲日头叫醒。上主啊，我要伫万民中感谢你，伫列邦中唱歌称赞你。你的慈爱比天较悬，你的信实透到穹苍。上帝啊，愿你的伟大搬过天，愿你的荣光遍照全地。求你用正手牵救阮，来回应阮，互你所疼的人得到解救。上帝伫伊的圣所讲：我大胜利啦！我要分割示剑，分配苏格的山谷。基列是我的，玛拿西嘛属我，以法莲是我的头盔，犹大是我权柄的管，摩押做我的玉盆。我歇我的话伫以东，我因为看赢非利士大声喊。我歇我的话伫以东，表示我对以东有所有权。啥人要带我入去坚固的城？啥人要带我入去以东的地？上帝啊，你敢有气杀阮？上帝啊，你敢袂搁甲阮的军队斗阵出征？求你援助阮攻击对敌，因为人的帮战袂可敌。靠上帝，阮才会得胜。伊会拍败阮的对敌，